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数码网校。这一节课我们来学习 CAD 中的点的工具的使用。首先，新建文档，单击它创建一个文件。我们下面来选择点工具啊。点工具是什么里面？绘图工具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地方有点，点分为单点和多点，然后里面还分为叫定数等分和定距等分。我们先来看点，单击一下，它叫 pointer 对吧？指定点，点一下，这就是一个点。放大看。它就是一个点，看到没？单击它 ，PO point 就点，单击它。注意，我只要输入一个命令的话，只能画一个点啊。PO point 只能画一个点，对吧？注意，只能画一个点。我们再来看绘图工具里面的点，多点的话，它可以画什么？多个点。这个命令才可以画多个点。而我们刚才默认的是第一个点工具，只能画一个点。但这些点如果你不想要的话，我只要框选它，回车键确定。怎么来框选这个点 ？ESC 退出啊，把这些点框选住。E 键删除掉， E 键删除掉，按一下回车键，对吧？E 就是什么？删除的意思，对吧？点就删除掉了。我们下面再来看一下点这里面绘图工具点下面的叫定数等分，它就是相当于通过一段距离或者一个形状，让它按照一定的数量来进行等分。我这样来画，我画一条直线啊。OK， 退出。这条直线多长？可以测量一下。开始点，结束点。这个多大？ 3.7980。如果想将它分成什么8段，怎么分？那你肯定用这个数值除以8，对吧？那么才是它一段的距离。怎么来分这个8段？3点几找多少？这地方你要去算出来之后才能去找出来，对吧？所以这个是比较复杂的，但是 CAD 提供的这个工具能够让我们快速的找到等分点。我们这样来用绘图点定数等分，选择它之后，这地方选定定数等分的对象是这个对象，选中它，然后这地方输入段数或者块，对吧？我们如果要分成8段，一段差不多 0.5 不到，对吧？8 OK， 放大看，这上面能有点吗？看不出来。我们可以将点的样式来进行调整一下格式，然后这里面来选择点样式。注意，它这地方默认的点样式什么样子？我们一般常用的可以选这个样式，点确定。OK， 现在就出来了。出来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的距离是多少啊？我们刚才算过了，对吧？加上4除以8，对吧？ 0.5，但是这个不到4，所以我们这地方要标注一个点，两个点，标注距离 0.4747， 这样一段就出来了，对吧？再来看标注，选择这个点，结束点 0.4747， 所以这个功能非常的强大，它能够将我们这个来进行等分出来。但注意一点啊，我们这个线的话你移动的话啊，它线跟这个点是分开的，并不是说这个点等分把我们这个线给它切断，一段一段一段的，它这个并不受影响。我们移动过来看到什么？看到这条线就是这样一条线，对吧？没有受它的影响，这一点要注意。所以它并不是让它切分开来。我们下面再来看，再来画一条直线啊。OK， ESC 退出。我们下面再来等距点，对吧？定距等分，选择要定距等分的对象，选择它，然后你指定长度，我们刚才是 0.4 对吧？假如长度我都给它 0.8， OK， 回车键，那么它就进行等分，等分出来的距离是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地方选择标注，从这个点
这个点 0.8， 但这些点距离都是 0.8 啊，中间都是相等的，对吧？ 0.8， 但这一个0.35， 对吧？它就是说等距的话 0.8 0.8 0.8 这样来进行区分出来，这样来表示，这叫等距，一个叫等段，对吧？每一段相等，这个表示每一段距离相等。注意它的这种拆分的方法。我们再来看，如果你针对曲线或者圆形工具，如果你这地方用等距的话，来看一下绘图工具点等距啊，选择它，距离多少？如果为1的话，这个距离就这样一段段下来了，对吧？一段段下来了，等距返回，再选择绘图点，选择定距等分。如果这地方为 1.5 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距离大小就能看出来非常明显，有的地方大，这一段比较长，对吧？这个地方就平均下来，这地方就有个开始点，一直这样转下来。大家有同学说，我这地方如果是一个曲线或者这种我画直线吧，来捕捉一下，捕捉开关打开，ES 退出。这里面我们再来选择什么？选择点定距等分，拾取它。这地方注意，它只拾取这一段，对吧？确定它，确定距离多少，返回 Ctrl+Z 返回，我再选择它，点定距等分。注意，我们这一个是连起来，但是它只取一段，你可以选择什么 0.8， OK， 就这样下来的定距等分的这个使用方法。好，这一节给大家分享的是关于这个定距等分这个工具的使用方法。好，关于这个点的绘制方法，怎么样让点的样子显示出来？好，大家去了解一下，这个是我们常用的辅助工具，我们会在后面的课程中经常会用到它。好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